誰人無得到一切的渴求？誰人無功於心計的理由？平凡人生天真過後，要怎麼走？如何從委屈中再相信人？誰無狂想不可告人？難忘時光必須散盡，留下我。快樂時抱着時，那時至死不渝朋友。決裂時，你為何以為再拖一回還有時候？即使多風光都要清醒，有幾多掌聲也是孤清。你只可聽到我大笑聲，哭泣也未放聲。講不出聲，講不出聲，任由自己半夜驚醒。我只不過偶爾受了驚，於是才遺忘本性。難得在這偏遠山野遇到知道的人，我就為你奏一曲以謝知音。回不了頭，我們現在是仇敵，這個世界已經不能有七少章和顧惜朝兩人同時存在。我不殺你，老天也不打你。我問你，將很快樂的結局，為什麼會是這樣？誰人能甘心一世一個人？如何才得